日本火腿二刀流大谷翔平今12日本季第三度登板，对战强敌乐天，多达16支大联盟球团派员到场观战，大谷也没让球探们失望，甚至可说是让所有人眼睛为之一亮。他一扫前二战投不满五局的低潮，威风八面低脚舞，二局五十分好投，更飙本系最快163公里速球，率火腿7-0完封乐天，斩获本季首胜。大谷本系前两场出赛共投四二局失八分，自责分率高达15.43，他此役虽控球仍有待加强，送出三次保送，不过速球均速维持在150公里以上，滑球最快投到134公里，只差球也有147公里，让乐天打者是一筹莫展。前五局仅被洋炮阿玛朵 Jeffrey Amador 在二上挥出一安，大谷投完五局，据设定用球数80球，只剩7球空间。随后他虽连抓二出局，球速仍能投到150公里以上，不过已经用78球，教练团也决定把他换下，未能完成游职先发。总计他投五二局只挨一安，无失分，另有4 K 3保送，最快球速163公里。退场时火腿以5-0领先，他有机会拿下本季首胜。而前五局靠横尾俊健和西川遥辉二轰领军，攻得5分的火腿六下再棒打乐天首任中继安乐智大，靠渡边亮三垒打和捕手清水优心高飞牺牲打再添2分。牛棚投手也很争气，在大谷退场后四投仅再让乐天击出2支零星安打，顺利替球队和大谷手下胜果。大谷斩获魁为349天，同时也是本季第一场胜投，自然感到相当开心，不过也替自己历经两场爆炸才脚好投向所有人说抱歉。然而尽管他认为状况比先前更好，也坦言还有很多问题得解决。看完大谷今天的投球，总教练立山英树也给出与大谷类似的答案。中时电子报。